好耍杂，教你们一课了。不蛇，百步蛇，大波爪，变北部蛇，百步蛇变北部蛇。有，看什么看？还不来帮忙？要帮什么忙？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加开启小铃铛。叮，出现了 ！Oh my god！ 嘿，大家好，我蔡金娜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仔日来入境随俗，因为我人在嘉义的白虎，所以咧，这是我的起点。等一下要去钓鱼，钓鱼之前呢，因为夏天钓鱼足热，足重要，要讲3摆，好累。所以呢，咱来去吃冰糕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彩珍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我今天来吃冰，夏天就是要吃冰，有够热的。这家冰店是我吃过全台湾最便宜、CP 值最高的冰店。哎，这样子一碗才20块，4果冰这样子才30块，超便宜的。吃完冰我才有力气钓鱼啊。很好吃。好，我们现在来到了一个钓点打呆。今天的目标就是弄一只呆上来，让你们看看什么叫做狗呆。特地选在傍晚过来嘛，傍晚过来它的咬度可能好一点，但目前我们抛了超多竿了，没什么 feel 哦。哎呦，我旁边有一只跑掉了，我刚刚以为撞到石头，不是九头，是鱼呀，代表加金价有鱼呀。我们的钓子不一样哎，我是用软虫。阿顺是用蛋蛙，他说男人没在用软虫的啦，都用硬饵，是这样吗？不是，哦，不是哦，是他们家都不喜欢用软虫。蛋蛙这种算水表饵嘛，咬的时候那画面张力之精彩，你喜欢那种噗噗噗的感觉？视觉动物，就是男人啊，视觉动物。对，我们是靠感度，软虫那种感度，然后男人用硬饵就是视觉动物，这就是人性。今天跟阿顺他们钓鱼啊，然后他教了我一句台语，很多观众朋友一定不认识。眼镜蛇的台语怎么念？眼镜蛇的台语不是把脚抓哦，卖搞我赶快哦，叫做分析请。来跟我念一遍分析请。我今天才知道哎，我以为把脚抓就是眼镜蛇哎，不是哦。那雨伞节嘞？雨伞节好耍给，雨伞节好耍杂。哦，对哈，好耍杂，教你们一课了。不蛇，百步蛇，大波爪，变北部蛇，百步蛇变北部蛇。哇塞，超多，精彩了！哎，怎么一次可以下到那么多只啊？一只哦，哇，边边也在爆哎，很浅哎。我觉得我出去走边边不会吵到它啊。会匍匐前进。还好我穿雨鞋。好，这边的呆呢，可能有塔贵菜，有够巧哎，钓不到都不会咬哎，没嘎。虽然很多，对蚊子倒是大咬，我真的是被咬到不要的。好啦，那我们今天就先休息吧。嘿，我们来逛家乐福。夜市，在地人逛的夜市。来，到船吧。好嗨哦，好嗨哦，小孩。钓鱼。我没有要钓鱼啦，钓鱼要跟小朋友一起钓鱼吗？叫出来你就不会怕咯。它这个米血写超人气米血，我不点它，我点谁？看起来很厉害，有点想吃。它是需要时间等，所以我们先去逛其他的来拿。前面好多人在等哦。我发现这个夜市比较特别的是，它吃的都在前面，然后我们现在逛到后半段，发现都是衣服啊、玩具啊、娃娃呀、什么之类的比较多，所以后面就比较无聊。喜欢逛吃的啦。
来钓虾喽！这夜市竟然有钓虾哎！来挑战看看，它是12只100元。来看看虾子活不活泼。钓了，我觉得它这个有点小作弊。你看它的棉线，很不一样，对不对？跟我们一般看到不太一样。这个夜市真的不好钓，它的棉线可能比较脆。哇！我的线！买100块12只哦，一起玩哦。哦，这只好有力哦，又掉了，好像很难钓。啊，你不要弹，冷静。还给我手牵手嘞，哪招啊？一只都没有，可恶！老板说不要捞那么快，我太急了。啊，他抓到别人了，很好，被他屁股弹掉了。2、4、6、8、9只了，没有1只虾。不要抓人家的区区，你这样很没规矩。又掉了10只了，我剩2只。这真的好难钓哦。算了，我的东山鸭头快好了，我要回去拿了。怎么会这么难钓 ？Finally， 我没有打龟了。刚刚只有一只100元的虾。然后我发现啊，它的线感觉真的有一点不一样。你看它的那个线的那个结的绑法，就觉得跟我之前去钓的有点不一样。然后你会感觉它比较脆一点点，可能口味比较重，药水下比较重。所以呢，便宜不是没有道理的。它的另外一边对面呢，也有一间钓虾还比较便宜，13只100元，比较便宜耶。我刚才被坑了，少1只。重点是你会发现它的线比较长，然后虾子没那么聚集，它的优点比较多，你们可以来试试。我刚刚已经试过了。然后啊，它夜市旁边还有一个大鲁阁。逛完夜市呢，你可以来这边运动，打个几球，又可以再继续吃了。真是邪恶的设计。这家好像很有名，我在网络上看到有人，它是排队美食。谢谢。假话买我很假好你看，它的胡椒粉好细哦，这像糖粉。好甜有点甜。8波的烤皮刚刚淡薄仔低，我觉得还好，没有肉汁好干哦。所以这个呢，豆乳鸡刺激是南部的烤皮，有嘞，我觉得太甜了，太干了，扣分。然后我买的这个越南三明治，然后跟它的这个白糖粿看起来 QQ 的，好像很好吃，赶快很加。它怎么没有加任何粉啊？我觉得它很像那个新加坡的那个脆粿，花粿啊，就白色的花粿啊，好吃不会太甜，可以。现在买是很加，你看，它是叫做超人气饼血。这上面有撒糖粉很软嫩，好像有糯米香。可是东山鸭头那样甜甜的那个油炸的香气比较没有进去，我觉得扣分。我好严格哦，扣分。好啦，逛夜市最开心的就是吃东西，我等下把这些处理掉。然后呢，这些处理完之前，我还有神秘的一站带你们去走。然后路口处的这个烤肉摊啊，也是人气夯店，但是我肚子吃不下了。好像烤起来真的很香你看那个炭香味，哇哦，加杯肉巴豆。嗨，想不到吧？怎么会在室内拍呢？其实是有原因的啦。那一天呢，我们在最后 ending 的时候呢，在一间烤玉米摊前面吃，烤玉米还真心好吃，不用排队啦，你就等了大概1个小时，逛完夜市再回去拿就可以了。然后拍完之后呢，回家审片才发现
烤玉米那一段呢，全部都没有声音，我的麦克风没电了，然后竟然没发现，所以呢，一直要找时间去补拍，无奈中间又遇到了疫情，因为这支影片大概是3个多月前拍的，我们就一直没办法去补拍，所以呢，最后选择在家里做 ending 啦。那我来回忆一下那一天的钓况。那一天呢，那只小呆没钓到，真的是有点很可惜。后来的第2个呆点啊，非常非常的美，水不多的情况下，警戒心非常的高，就没那么好钓。那再来，其实那天还去打虎那段没拍，也是因为没有入水，然后你就看到鱼虎在那个它的巢那边游啊游，然后怎么抛饵，什么硬饵啊、软虫它都不咬，非常的可惜。那前阵子下雨啊，然后正入水的时候，可是却不能出门去钓鱼，非常的可惜。下次呢，找时间等疫情过后方便的时间，我们再去打虎跟打呆吧。但是呢，那一天非常的好玩啦，因为嘉义的美食真的很多哎。家乐福旁边夜市也是我第一次去，以前完全不知道嘉义有这个夜市，还好在地的朋友告诉我们有那个夜市可以去玩。好啦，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，喜欢影片的话记得帮我按一个赞，然后分享影片咯。记得你要订阅频道，才不会错过其他的影片咯。我们就下次见啦，拜拜。嗨，影片看到最后了，不要转台。亲爱的观众朋友，我最近出了 Q 版的贴图，非常的可爱哦。如果你有兴趣的话呢，欢迎来相挺，资讯栏里面会有连结。